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1月30号星期一的港都新闻，我是黄兰君。接下来的30分钟，邀请您跟我们一起来关心大高雄的城市脉动。新闻开始，先来关心今天的重点新闻。开工第一天，市府举行员工新春团拜，新年新气象，陈菊勉励团队继续加油。高雄灯会艺术节周日晚间在光荣码头举行开幕典礼，巨龙风筝花灯在码头展现飞龙在天主题，噱头十足。因为县市合并，今年的高雄灯会规模堪称是历史之最，有来自各国的姐妹市组团共襄盛举，市长陈菊特别设宴欢迎。今天呢是连续9天春节假期结束之后的开工日，高雄市政府今天则举行了员工新春团拜的活动，分别是在四维还有凤山行政中心来举行。市长陈菊勉励同仁们在新的一年继续为市民打造幸福的生活环境，为大高雄的建设共同努力。原住民表演敲着响亮鼓声唤醒上班元气，结束春节假期，市府在开工首日进行新春团拜。鼓起要旺来！穿着一身红色喜气，市长陈菊带头拱手互道恭喜，新的一年有新希望。高雄未来还有很多在进行中投资的计划，高雄未来我们会好好去推动。像我们在内门，在田寮，我们的二运行，我们未来高雄还有很多很多，我们要努力发展。我愿意跟我们的工作伙伴大家一起来。春节团拜地点转往凤山行政中心，红地毯上祥狮献瑞，为开工第一天讨个好兆头。象征新的年度正式开始，施政目标摆在哪里？陈菊的谈话内容很具体。所以我们的水利局公务单位现在面临非常重大的挑战，要安怎让我们所有的市民朋友，不管我住在哪，当然天灾我们没有办法，但是在人为的努力、政府的努力，能够让人民减少痛苦灾害，我认为这个就是我们的责任。期许县市合并后要更努力，新春开工勉励市府团队继续为高雄市的进步尽心力。港都新闻刘志尚、翁玉文采访报道。不知道今年的高雄灯会您参加了没有呢？开春最能够带给高雄市民幸福感的2012年高雄灯会艺术节，在周日晚间在光荣码头举行了开幕典礼。主办单位特别打造了一个长达50公尺长的巨龙风灯花灯，象征飞龙在天，可以说是噱头十足。市长陈菊也欢迎各地的游客能够把握机会来赏花灯，一起感受着浓浓的元宵节幸福气氛。长达50公尺的巨龙风筝在游艇牵引下缓缓进入光荣码头，为高雄灯会艺术节揭开序幕。完美的呈现，包括打造这个风筝啊，它的比例啊，它的长度，它飞行的风阻的状况都要列入考虑。当然不要忘了，我们还加上 LED。超绚丽的水舞烟火秀震撼全场，让今年的高雄灯会更有看头。今天我们最主要是希望借着灯会艺术节，让大家看到飞龙在天，传统再现。大家从刚刚看到这个灯，整个风筝的飞龙，也看到我们传统这样的一个非常精彩的表现。高雄市长陈菊率领市府团队上台向市民朋友拜年，希望龙年继续为市民拼建设，创造更多幸福感，希望在开春就以精彩的花灯艺术节营造快乐进步的城市氛围。去年高雄县市合并，我们从原来的灯会只是在爱河，在我们的港湾，现在高雄的灯会我们已经拓展到我们的冈山、旗山，都是在海边、爱河旁边，开始往我们的山边、山城，都是有很多
精彩的一个亮点。迎接元宵节，高雄市政府抢头香，全台最早举办灯会，首次在爱河流域举办浪漫爱河祈福水灯活动，是亚洲唯一的水岸灯会，希望借由灯会灿烂烟火及五彩花灯串联各地，让大高雄充满更多希望和爱的力量。港都新闻龚如瑶、黄兰君采访报道。今年的高雄灯会艺术节，除了灯会的内容推陈出新之外，举办的地点也一举从爱河延伸到旗山还有冈山地区，用不同的祈福活动要让游客跟着灯会深入到高雄，来欣赏港都的多元特色。市长陈菊点亮旗山灯区降龙主灯，象征全台最有魅力的百年山城亮起来。啊，保持咱旗山真古老的气味，啊，维护咱百年的老城，咱家己北边的所在完全无法度甲咱旗山比。啊，所以讲这点就是咱的特色。啊，足感谢今仔日遮侪乡亲士大，啊，大家人对。咱市政府的支持，对咱所有百年老家的支持，啊，咱爱来珍惜。啊嘛，今仔日伫咱的老火车头伫遮，啊，再一次甲咱的时代乡亲讲新年恭喜，万事如意。县市合并后，高雄灯会首次延伸到旗山，老街上挂着应景龙形街灯，绵延好几百公尺。定因三太子帮忙开道，陈菊带着市府团队沿路采街。金碧璀璨的烟火升空，点亮一次又一次的缤纷夜空。高雄灯会艺术节才热闹登场，拥有百年文化资产的山城内已经涌现观光人潮。为期11天的高雄灯会艺术节特别延伸到冈山，灯区地点就在河堤公园。市长陈菊亲自主持开幕式，为冈山灯区的主灯时来运转灯车挂上祈福灯笼。2012年高雄灯会艺术节，全台湾上福气的灯会，就是在咱大高雄。龙年灯会在高雄不同地点用各种祈福活动创造话题，而亚洲唯一的水岸灯会凸显高雄市的港湾优势。无数次的实验才能够有此刻你所看到非常完美的。县市合并的第二年，高雄灯会分成三个灯区举办，依据区域特色呈现高雄优点，带民众和游客跟着灯会尽览高雄魅力。港都新闻综合报道。我们继续呢，来看一位能够写得一手好字的小小书法家，他是在小港区凤鸣国小一位就读二年级的吴昌瑞小朋友，他写的一手好书法不但常常被邀请来写春联，更是校内的风云人物，甚至还有粉丝团呢。昌瑞是谁？挨着桌子专心写字，才就读国小二年级的吴昌瑞在凤鸣国小可是小有名气，被封为学校里的小小书法家。他是个名人吗？是啊，在学校非常有名。为什么？因为我们学校比较少有小孩子有这样的才艺，对，然后他从一年级进来的时候就拿了很多的奖状，在外面比赛的奖状，所以全校都非常认识他。很认真的，就是在快过年之前，他就写了好多副春联送给校长、主任、老师这样，对。收到的时候很感动。有啊，人气有多高，看看这围在桌子旁看吴昌瑞写字的学生人数就知道，甚至出现粉丝团。谁是他的偶像？谁是他的偶像？他书法写的怎么样？很漂亮。他写的字怎么样？他的外表很漂亮。你算是他粉丝吗？对。写书法的时候定得住，吴昌瑞写字时不受旁观者的眼光影响，从幼稚园开始已经写出兴趣来。当我去看大班，我就学了。怎么会喜欢写？那是我爸逼我去写的。为什么觉得不会累？
不是说爸爸逼你的？因为我都跑来跑去、跳来跳去的，我有兴趣。所以现在喜欢写书法了？嗯。不会被爸爸逼？不会。拥有书法专长，吴昌瑞成为凤鸣国小里的风云人物，写出来的作品工整超龄，和同班同学大方秀出给所有人的龙年祝福。冯兴翁院朱雨虹采访报道。我要来传这蝴蝶影片给我乖孙的呢。通传普及，城乡无距离。终于到了，师父说医院中的病菌武功高强，哇，好功夫，修者一定要来一趟。我擅长病毒，专长是攻击小孩，在下擅长呕吐腹泻功，可以教我吗？快跟上，新来的抓紧一点。先用肥皂洗手，我知道，至少搓20秒。进出医院多洗手，消伤病菌远离我。奇怪，讲下要吃，我拢袂晓要洗。怎么啦？他洗都洗袂了，钱就像咧放水了，报纸也要看模式。我迄款的，你搁用我乱？你每天忙来忙去都忘了照顾自己，我当然要按时帮你缴国民年金。合理时是有保障，而且现在自己只要缴60%，保障就100%，够现谈政府补助的40%。唔真够哦，为你赚你今日上大心。国民年金轻松缴，终身保障不会少。总共是200元，我要使用电子发票，谢谢。什么是电子发票啊？就是没有纸本的发票啊。没有纸本的发票，那怎么兑奖呢？放心，只要上财政部电子发票整合服务平台网站就搞定喽。这么方便，要怎么申请呢？只要在该服务平台网站输入结账载具的卡号与 email， 中奖时将主动通知你。若想捐赠发票，消费时与店家确认或自行上网捐赠即可。哇哦，电子发票不仅能节能减碳，还可以做公益，太棒了！节能减碳爱台湾，就从电子发票开始。我是李嘉腾。我觉得我们是一个非常幸福的国家，在世界上只有少数的国家有这种样子的全民保险，许多我们认为理所当然的，像是有干净的水喝，有衣服可以穿，在许多贫穷的国家，这些都是遥不可及的，更别说医疗照顾。请珍惜台湾健保，健保有你真好。幸福高雄从社区出发，感受在地人对社区营造的付出与热情。欢喜甲做的，甲做安尼，只无无讲人就叫你就一定爱做啊，什么啊？12个幸福社区情为高雄故事，尽在每周四晚间9点，公立侯立哉。看咱的社区有会种足多花。欢迎您继续回到港都新闻的现场。高雄灯会呢，今年是迈入了12年，而在县市合并之后，今年的高雄灯会不仅可以说规模是历年之最，尤其是在姐妹市等友好城市的参与之下，更是具有国际化的观光活动特质。今年高雄灯会一共有来自日本和澳洲等5个城市的姐妹团呢组团来参加，高雄市长陈菊特别设宴来款待欢迎。姐妹市及友好城市代表团欢迎午宴由高雄市汉民国小表演拉丁舞曲拉开序幕，让会场充满国际文化的氛围。全国唯一仅有的小学体育运动舞蹈班，自从2004年成立到今已经有8年哦。欢迎姐妹市代表团参加2012年高雄灯会艺术节，市长陈菊特别设宴款待来自美国、日本与澳洲等5个城市的国际友人，并且感谢这几年高雄灯会因为有外国好友的共襄盛举，成为国际化的观光活动。因为有我们这么多国际贵宾的参与，所以让我们
高雄的灯会有真的增加了这种国际的氛围，谢谢你们让高雄更国际化，谢谢你们让高雄能够跟全世界所有很多友好的城市建立一个更互相交流这样的一个桥梁，谢谢你们的参与。这次灯会姐妹式代表团既有日本八王子市、美国波特兰、西雅图、澳洲布里斯本与韩国釜山等五个城市参加，还包括日本八王子市的市民观光团，人数将近百人，无疑的也为高雄灯会艺术节注入了丰富的国际文化元素。港都新闻龚如瑶、黄兰君采访报道。有朋自远方来，真的是让人感到很开心。其实呢，在这一次参加高雄灯会的友好城市当中，有一位人物我们要特别介绍，他是日本八王子市的市长黑须龙一。这一次来参加高雄灯会开幕的当天，其实也是他任内的最后一天。高雄市长陈菊为了要感谢黑须市长长期以来为促进台日友好关系的努力，特别在今天颁发了高雄市荣誉市民的证书给这位热爱高雄的日本市长。在2006年与高雄缔结为友好城市，至今参加过6次高雄灯会，连任3届的前日本八王子市长黑须龙一，把12年任期的最后一天献给高雄。刚刚陈菊市长也有提到，今天对我而言是我12年市长任内的最后的公务，在这值得最纪念的日子里，能在高雄市履行公务，我感到非常的无比的幸运快乐。市长陈菊送上具有在地特色、代表福禄寿的葫芦艺品给即将卸任的黑须龙一，也送上祝福的心意。他自己在12年的市长生涯最后的一天选择在高雄，我真的非常感动。黑须市长说，他即使未来不当市长，他希望未来对于高雄市跟八王子市两市的交流，两个民间的互相访问，他愿意作为一个推动的桥梁。这一趟来到高雄，黑须龙一准备在30号的上午离开，临行前再次向市长陈菊道别致意。在新春团拜上，黑须龙一成为高雄市的荣誉市民。是维持跟高雄市是一个非常友好的关系。高雄市有这么好的姐妹市，有这么好的在促进两个城市之间交流沟通，彼此的发展上我们一起努力，都因为黑须市长对我们高雄的热爱支持，所以我们经由高雄市，我们很多大家都认为黑须市长最有资格当我们高雄市的荣誉市民。两位首长惺惺相惜，期许两市的友谊长长久久。黑须龙一对高雄留下的好印象，渴望在卸任后继续促成台日的深度交流。港都新闻综合报道。高雄市推广公共脚踏车，在春节期间举办了抽奖活动，配合南部的天气优势，在春节期间呢，租赁人数是屡创新高，尤其在年初五更是一举突破了3000人次的大关，成为呢到高雄来走春最夯的交通工具。高雄市为了鼓励民众利用一卡通租赁公共脚踏车，在春节连续假期中推出抽奖活动，民众只要使用记名一卡通租赁公共脚踏车，每租用一次就有一次的中奖机会，租赁的次数越多，中奖的机会越大，因此吸引不少民众利用公共脚踏车前一小时免费的优惠增加中奖机会。先是在大年初三突破了3000人次，在大年初五更是一举冲破了3000人次的大关。环保局呼吁民众亲自体验最热门的交通工具，因为除了便利之外，试试手气也许有机会赢得3C奖品等大奖。最近在大高雄还有哪些活动讯息要推荐给您呢？继续是港都生活讯息。
明天在黄历上的日子好不好？要注意哪些事情呢？带您来参考农民历。明天是国历的1月31号，农历的1月9号，以祭祀安葬祭嫁娶上西方冲八岁属鸡的小朋友，提供给您做参考了。至于明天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又是如何，透过高雄都会气象台一起来关心明天全台各地的天气预测。高雄、台南、屏东地区多云，气温是14到22度。南投、台中、彰化、云林、嘉义地区多云，气温是13到20度。台北、基隆北海岸、桃竹苗地区阴时多云，有下雨的机会，气温是13到16度。宜兰、花莲、台东、澎湖、金门、马祖地区多云，有下雨的机会，气温是9度到18度。在紫外线指数的部分，看到的是北部是微亮级，中部和南部是中亮级，至于在东部则是低亮级，提供给您做参考。以上就是今天的港都新闻，谢谢您的收看，我是黄兰君，祝福您有个愉快顺心的一天，我们明天晚上同一时间再会。是你倒位，你伫无用说啦。难怪是你网络聊天啊，阿阿妈妈。阿叔叔，你也来伫遮？啊，连宽频网络你拢唔知哦。阿妈，你教我骑脚踏车。哇，有够厉害哦！我要来传一个蝴蝶影片，玩乖孙的咧。通传普及，城乡无距离。终于到了，师傅说医院中的病菌武功高强，哇，好功夫！修者一定要来一趟。我是长病毒，专长是攻击小孩，在下擅长呕吐腹泻功，可以教我吗？快跟上，新来的抓紧一点。是嘴巴，准备进攻。可以先用肥皂洗手。我知道，至少搓20秒。进出医院多洗手，小长病毒远离我。奇怪，都没要被加，我都没要被洗。干嘛呢？他洗都洗不了，急得像在放水了，报纸也要哭模式。
我迄款的，你阁用我乱？你每天忙来忙去都忘了照顾自己，我当然要按时帮你缴国民年金。而你时时有保障，而且现在自己只要缴60%，保障就100%，阁现谈政府补助的40%。唔正够啊！为你赚你今日上大心。国民年金轻松缴，终身保障不会少。总共是200元，我要使用电子发票，谢谢。什么是电子发票啊？就是没有纸本的发票啊。没有纸本的发票，那怎么兑奖呢？放心，只要上财政部电子发票整合服务平台网站就搞定喽。这么方便，要怎么申请呢？只要在该服务平台网站输入结账载具的卡号与 email， 中奖时将主动通知你。若想捐赠发票，消费时与店家确认或自行上网捐赠即可。哇哦，电子发票不仅能节能减碳，还可以做公益，太棒了！节能减碳爱台湾，就从电子发票开始。我是李嘉腾。我觉得我们是一个非常幸福的国家，在世界上只有少数的国家有这种样子的全民保险，许多我们认为理所当然的，像是有干净的水喝